第一个动作，大猫伸展，我们从四脚板凳进入，大臂外展，双手向前，腋窝、胸腔依次落地，坐骨上提，延展向天花板的方向，大腿垂直朝面，脊柱向头的方向伸展，充分的打开腋窝胸腔，伸展脊柱，美化颈部线条，改善圆肩驼背，非常有效的体式。闭上双眼，自然的呼吸，同样在这里停留1分钟左右。第二个动作，卧姿扭转，平躺，双手打开，吸气时右膝靠近胸腔，呼气，膝盖带动身体向左侧扭转，膝盖去找手的感觉。这个动作能灵活脊柱，放松腰椎，排除体内的毒素。一边2分钟，记住反向的练习。第三个动作，仰卧勾绷脚，10分钟，也可以把脚放床头，举腿10分钟，相当于慢跑2小时。吸气绷脚，呼气脚后跟用力蹬向天花板。这个体式特别好，可以促进肝胆排毒，保护脊柱，防止关节退化，打通经络，让全身的气血回流，还能消除腿部的水肿。